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现在要讲音效设计与录音哈。好，那我们先听一下哈，这是人体工厂这个影片哈。我们到底要不要哈？就是影片一定要有配乐哈？那我想其实是不一定哦，不见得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影片。好，人体工厂哈，它全部哈都只用了音效哈去带过，因为这其实也没有什么剧情哈。如果你多用了什么音乐的话，也许会让人的听觉会放在美好的音乐啊，那不会去思考可能会有一些思考，就是说，我们的身体真的很像工厂啊，不停的运作啊。也许影片你会有不同的观点呢，就是说，我们身体每天这样运作，我们是不是该爱惜身体，或者该让身体运动了啊？或者是不要让这个工厂就是太过的操劳，因为它其实是24小时不停的在运作的啊。好，这是可能就是用音效，我们就可以呈现一个影片啊，不见得要用配乐来呈现影片啊，来帮助导演说故事。所有的声音都是用来服务剧情啊，大家记得这一点哈。好，接着我们看哈，朵绿与丁丁哈，就机器人的音效声哈。好，我们看这边就好了哈。这个声音哈，因为我们是做动画，它的脚步声是需要设计的啊，并不会有一个机器人就在你面前，然后就踩个脚步声给你听这样子哈，并没有这么厉害哈。那它的脚步声怎么做的哈？它
基本上哈，就是我们在设计音效的时候，我们这个是用录的。那我可能用洗年来的蛋卷，然后的铁盒或者是一些铁的东西哈，铁棍或木或铁的东西去敲打铁的东西哦，然后还要再加上这个，我们必须要把声音哈，这个我们得到的这种音效，然后把它的声音降低哈，然后会变得更沉重、更顿重。那再加上一些效果器的处理才是我们真正听到目前听到的音效。我们听到一个脚步声那基本上我们不只听到脚步声，我们必须考虑的像影片中的它铁的声音必须考虑那它又有点这种金属生锈的感觉也许我们也要考虑还有它踩的地板，因为我们刚刚踩的是铁的梯子那铁的梯子的话，那它那个声音可能也有点不一样所以我们都要去思考，所以那个音效的设计是非常困难，尤其是以动画来讲，它的音效更是困难的必须要天马行空去想象对，我们可以听一下那个机器人的声音前面可能比较多机器人声音这机器人声音，我当时是用英文英文再加上一些变声器那再加一些效果器而调制而成的所以这个音效机器人声音也是必须要构思的当然这是非常有挑战性的工作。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还有其他音效的制作是怎么样制作的。OK， 好，我们看一下FF13就是很知名的就是公司做的就是最终梦幻Final Fantasy 那它这个是从它的攻略书截录下来的当这个主角有刀剑他们就去拟真去做出好像一模一样的东西然后接下来这些鞋子摆在这个录音室里面是为了就是说收音要收音逼真的话，那我们必须要穿上跟那个主角类似的鞋子踩在类似的地板上比如说这个靴子它踩在沙地上或踩在这种就是这种我看那个地板踩在这样的地板上面，它的声音我们都必须要呈现出来。如果画面中有的话，我们就要尽可能的去呈现那右边这边是沙地有沙子就是录音室平常这个是关起来的需要录这些声音的时候再把它打开所以这种录音效的录音室它里面有各个机关非常的有趣甚至像这种盔甲的东西为了录了逼真是真的要把道具做出来才会真的是比较像第四点参考网站那我们如果要去找音效的话，我们可以找 Final Source Find Source 对，那里面有非常多的音效可以去选择那配乐的部分因为有时候我们需要搭配乐暂时搭个情绪跟配乐家沟通或跟配乐同学沟通，那我们就必须要去找个 sample 给他听那 Audio Jungle 是一个可以参考的网站好，最后我做个总结配乐以及音效是帮导演说故事、帮剧情说故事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做配乐之前先了解故事，并针对情绪的部分做记录。也就是说，你拿到一个影片的时候，你要把所有情绪挑出来
在我们的编曲软体上面，你要把情绪挑出来并做记录做记号好，接下来依照情绪画面的呈现来决定风格因为悲伤的呈现有很多的音乐，快乐也有很多的音乐可以呈现快乐所以我们要看当时的情绪或者是你的一个灵感，你的灵感对了，跟画面对了，那就是了好，第4点大调特质可以分为明亮、愉快、兴奋，小调的特质为灰暗、悲伤、激昂那这是比较偏乐理的部分那未来的话，我们就是可以再进一步的讨论大小调如何去营造配乐的感觉那再加上速度和音色曲风我们可以制作任何种类的配乐和任何情绪的配乐那当我们的音乐越快的时候那大调的话它会非常的兴奋，小调的话它会比较激昂速度快的情况下比如说摇滚乐它基本上它有时候是小调，可是我们听起来非常的激昂好，不一定大调就是一定是很悲伤，或者是很愉快，或者是明亮这只是个大概的分法。对，那一切都要以你的听觉为准第6个鬼片和恐怖片可以用无调性的方式去思考和感觉那未来有机会的话，我可以展示一下无调性是什么基本上我们音乐有12个大小调就是不同的调，就是给不同音高的人去唱那无调性呢，是不管音乐的调性基本上在乐理上面它还是有一定的规则，可是我们在制作方面可以自由的去做所谓的无调性的音乐第7点人的情绪很复杂甚至可以悲中带喜笑中有泪，这可以透过不断实践来达成因为我们重点是在做情绪，但事实上在日后的影片或教学内容里面，我会带大家如何去营造喜怒哀乐这样的种种情绪那要悲中带喜或笑中有泪，当然这是一个夸饰的讲法那音乐上面能不能做到？可以它是需要一些实践和实验那我们这个动画及影像配乐配音概论呢就讲解就到此告一段落那未来如果有更新的影片我可以分享给各位同学那持续关注无限扩张的影音教学内容好，谢谢。